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刚才有个客户打电话啊，这个空调制热效果不好，赶紧上门看一下啊。这家伙天气太寒冷，冻得慌，马上上去看一下是什么情况导致的。先生们，行，在。 来，饭堂不干吧？不热也不冷啊，啊，不热也不冷啊，空调，不是热也不是冷啊，还一直都没有热气出来吗？半个多小时放这也不行，半个小时都没有热气，这边好像出不去，要从隔壁出去吧？对，就是上次我放的。哦呦，这包的是馄饨哦，饺子啊，饺子长这样呢？对呀，饺子长这样。这空调转是转了，好像没听到压缩机的声音吧？马上把工具给我一下，我来看一下。这个好像是不是漏符啊？怎么出头子这么湿的？现在它的压缩机没有启动，这是小害。我们初步判断是它这个压缩机的启动器有问题。马上我们来更换一个新的上去先试一下，因为它现在开机啊，开机的那个特点就是风扇转得非常好啊，转得非常好，但是它这个压缩机就是不启动，因为你压缩机不启动，它就不会有冷气或者热气。刚才氟利昂看过了，氟利昂是有的。还有一个就是你看它这个线路都破皮了，等会儿要给它包一下，要不然到时候会漏电会跳闸。我们先换一个这个压缩机启动器试一下。我们现在反正把它先插过来了，这个线还是比较简单的，就是你拔一根插一根，拔一根插一根就不会错。但是一般非常好记，它一般都是什么呢？单独一根颜色是一个，然后两个颜色是一个，还是比较好。插电开机试一下子，先试一下。马上我们来插电开机试一下，看它能不能启动啊！启动了，启动了，开着啊！先别关。那现在听到四通法了，怎么关掉了？别关啊！把它打开。我要叫他别关，先试一下，他把它关了，以为我要拔电呢。开了，再试一下，先把这个换下来了。这有点鼓包了，好像。这回来了，这回压缩机启动了。摸一下管子热不热？它刚才那个线我也给它处理过了啊。用这个胶带，电工胶带给它扒了一下，这个空调啊年数实在是太多了，那个线都有点老化了。哟，现在热量来了。OK， 现在效果好的一些，马上就来了。对，现在出管子非常烫了。海尔压缩机还可以，这款应该是30压缩机吧？又还有点小烫。马上看一下那个制热怎么样啊！我把它装起来了，好烫！这空调应该不缺火，非常的烫。这空调问题还挺多的，你看，一个是那个线的问题，还有一个是那个压缩机启动器。你看这还有一个危险的，看它这个护栏，这护栏马上就要掉了，这掉下去砸着人家东西可不好。等一下把它帮忙把它处理一下，已经断掉了呢。已经断掉了，我们等一下把它这个直接就给它拿掉，省得到时候万一刮大风的话给它弄下去，我的个乖，这砸着人可不得了。现在怎么样？效果不错啊！可以，非常好，管子非常烫了，已经。效果来了，热风来了啊，热风来了，来了吧？这调能别调是吗？这回来了。哇，这个热风吹的可以。那不可以，那个可以。
效果挺好。这个就哎，就那一下，坏了找我啊，坏了找我。脏得很呢。好了，过滤网可以让你洗洗。我这去里边的垃圾。他说他这找不爽啊！怪，你看风一下子就大了，我的个乖！空调我们弄好下来了啊，然后它这个问题呢，其实说严重也严重啊，说不严重呢也可以不严重，但是我觉得还是偏严重。为什么呢？它其实你看我们分析的它是有3个问题啊，第一个它是这个线路老化，你看线都裸露在外面了，像这种情况的话，长时间啊，如果一旦搭到那个铁上面，它就会容易跳闸啊，产生跳闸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你看它那个栏杆啊，然后马上就摇摇欲坠，这马上就要掉了，这是一个危险。还有一个就是它这个压缩机的启动器啊有问题啊，一共就是这么3个问题。所以冬天不制热还是就不要开了，赶紧找人修啊！你不要不制热了还在使劲开，那样到时候压缩机烧了就不划算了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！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